有的是办法。嘿，这事儿跟我说得着吗？你为什么不跟他说合同的事？说什么说？你看他这个态度，这合同就该撕了。撕了合同，我们就是和他一样的人。 哎，小美，哎，你知道叶宝宝去哪儿了吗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这以为他回家了。这样，如果叶宝宝去找你啊，一定要把他留住。哎呦，他爸爸呀，都找到那个家里边去了，挺着急的。哎，不管怎么样，那个一个女孩子呀，到处这么乱跑，也挺让人担心的。阿姨，您放心吧，如果他要是再来找我的话。 我一定留下来。好，好，好嘞。他能去哪儿呀？这么说，你是想拿那20万块钱给那姑娘去解约？是。你还记得？ 当年你走的时候，跟我说的什么呢？你着了疯魔了是吧？啊，着了疯魔了！你想过没有啊？为了这个茶园，我、你爸、你妈辛辛苦苦10几年呐，好不容易把这茶园弄成现在这个规模了。 百八十人的生计都在这里头呢。为了这个茶园，你奶奶累死了；为了这个茶园，你爹妈把命都搭在运货的路途上了。这是咱们全家的心血呀，你就眼睁睁的把它断送了吗？啊，一天到晚抱个破吉他，谈什么谈呢？那能当饭吃吗？能当钱花吗？怎么就一点责任心都没有啊？ 爷爷，我的心不在茶园，我也不懂经营。你要是再逼我的话，不如让我也去死。我不逼你，我不逼你，你去追你的兴趣，你去弹你的破吉他去。你不是说这是你的理想吗？你就在你自己的理想里活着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从今往后，我一分钱都不会给你的。爷爷，我已经大学毕业了，应该自力更生了。 再说了，我真的不应该再管您要钱了。爷爷，您岁数也大了，该注意身体了。钱是赚不够的，该放手的放手吧，把茶园转给别人。滚！你永远别回来！这个不孝的东西！爷爷，只要您同意。 我这辈子再也不踏入茶园半步。等孙子有出息了，你得我来孝敬您。我记得，我说过，再也不踏入这茶园半步，再也不要您一分钱。 那现在呢？改变想法了？只要您愿意给我这20万，我什么都听您的。我让你放弃唱歌，回到这个茶园来，做个泥腿子，土老帽，愿意不愿意？ 我愿意。我相信你，说到做到。我现在就可以把钱给你，完了把那个女孩子的事情呢处理完了以后。
他如果愿意跟你回来，你就带他回来，两个人呢一起经营这个茶园。如果他不愿意回来，就算你对他最后一次交代。对你过去的日子，告个别吧。啊，我知道，这孩子太任性了。拜托，如果有什么消息，请第一时间通知我。好的，谢谢。进。李总，同美的阿姨过来找您，见不见？他来干什么呀？跟宝宝有关系吗？行，让他进来吧。好的。宝宝。我就知道你在这儿。我现在只对叶宝宝的下落关心。如果你今天来是要和我谈判的话，咱们就免谈。我们现在不知道你女儿的下落，但是她确实来找过小美。你见过他是吗？见过。他是来给我们送合同的。这份儿就是同美的合同，他让我们把它撕了，然后就跟你两清了。他说他去哪儿了吗？没说。这是那份合同是吗？这就是你的那份儿，同美签的合同。你为什么没撕呢？我倒是想撕啊，佟林没让。佟林委托我当面交给你，让我跟你光明正大的谈解除小美合同的事儿。合同已经交给你了，我们现在就是案板上的肉，想切块想剁馅就听你的了。你用这种方法我会信吗？我是个生意人，这种以退为进的方法我见得多了，我都会相信吗？你这种人真是不值得同情。石君迈在哪儿？他一定和我女儿在一块儿，让他把女儿给我送回来。我再说一句，如果叶宝宝有个三长两短，我收拾死他。你这种人真没有人性。合同拿走。君迈，你怎么来了？阿姨。叶先生，您和同美的合约彻底解除，我没有消失，更不可能带着你女儿私奔。从今往后，我和小美的事情，请你不要牵扯到你们家来，我们不愿意。是吗？弄死你行吗？
我分分钟弄死你，你信不信？ 我上大三的时候，父母跟车去省城发货，遇到了泥石流，车翻了。大学毕业了，爷爷呢，叫我放弃音乐，回去经营茶园。我不愿意，我不想放弃我的梦想，就拒绝了。爷爷发了很大很大的火。 我爸说，你跟你爷爷和好是件好事儿，他也很高兴。但是，二十万毕竟不是个小数目，你爷爷也不容易啊。叔叔，这个您可以放心，我们家的茶园在当地经营得很好，名气很大。爷爷虽然不容易，但是拿出这二十万来说不算什么。我本来想的是。 拿这二十万给叶卫东，让他不要再纠缠小美。但是现在合同既然解约了，只需要给他十万，剩下的十万，您拿去把之前的账还一下，也能松一口气。爸，您就接受史金麦的心意吧。 他特别感谢你爷爷，而且我们也一定会赶紧想办法尽早还给他。浩达，玩个游戏，比谁踩得多，敢吗？你比又比，你说的。我说三二一就开始啊。三，二，一。 你选错人了，你还不如光明哥，可傻！凤霞，凤霞，这段时间多亏了你跟童林，把你们俩给折腾坏了吧？哎呀妈呀，田嫂，你是病好？ 你突然这么跟我说话，我都有点不适应了。对了，凤霞，你跟医生说我好了，让我出院吧。在这儿还交着钱，还占人家病床。放心吧，我们刚才跟大夫聊过了，佟林呀，正给你办出院手续呢。你结完账，我们就回家。真的？真的。高兴吧？高兴。 真高兴！告诉你呀，还有更高兴的事情呢。还有什么高兴的事儿啊？转身，转身，看那是谁？
好了，啊，爸，腿好了，都好了。马伯贤，马伯贤，刚才还拄着拐骗妈呢。躺在床上太久了，不太习惯走路。真好了，不信你看。是。公明，妈对不起你。出了这么大的事，妈妈也在你身边，原谅妈。哦，原谅妈，都怪妈不好，原谅妈。妈，都过去了。我的儿子，你爸呢？来，我给你拿箱子吧。不用担心，飞机也就十个小时。你下了飞机呢，那边就有人接你，我都安排好了。我最近因为实在是事儿太多，要不然我就送你过去了。爸，你不用担心，全世界都是中国人，不用你说，我也会过得很明白。你回去吧，好好照顾自己。有事给我打电话，我24小时不关机。钱打够了就什么事儿都没有。我已经下飞机了。哎呀，对不起啊。哦。别闹，耗子！耗子，你又欺负小美是不是？哎，你还泼，你还泼，这不给你了。你给我干什么好工去啊？哥，你给我，你给我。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说今天不过来吗？我不是想见你吗？帮你干个活。进来吧。说好了啊，干完活就走。在你光明哥哥回来之前，我肯定走。哎，我怎么觉得自己跟西门庆似的？你说什么？我说这个胆子太硬了，应该换把笤帚。笤帚哪有胆子好使呀？你不会用吧？怎么可能？你吓我一跳，这我再不会用，你对我放心一点行不行？你赶紧忙你的去。哎呦，你就起来吧，你这交给我了行不行？对我放心一点，忙你的。那你当心啊。嗯。小心那个，别把那个画弄地上去。我以为你让我小心别摔下去呢。
光明，你回家以后，你要提醒你妈妈，按时吃药，不能惹你妈妈生气，知道吗？傻兄弟，我也想你。哎，光明哥，你腿好了吗？他怎么？你走两步。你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越好了，越好了。光明哥。瘦了，你也是。小美，不在的这些日子，让你受累了。没有，光明哥，你别这么说。我现在回来了，腿好了，以后所有的事我来扛。哎呀，总算扫完了，看我这一身土。回来了，正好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嗯，叔叔，叔叔阿姨，我先走了。是我们家的这个大恩人呐！啊，你不来我们不开席呀。天大哥，你要是这么客气，那我就走了。别。刚才还念叨你呢，你不信问你啊。我作证，老天一直跟我讲，没有你，我们大伙都不知道这阵子要怎么熬过来。你真是帮了大忙。帮了大忙，就是别客气了。哎，这人这一辈子呀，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碰上个沟沟坎坎的。亲帮亲，邻帮邻嘛。哎，能帮就得帮啊。再说，哎，你们这都付出了不少呀。哎，咱们大家一起使劲，没有过不去的坎。坐坐坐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。凤霞，你看光明。光明、啊。凤霞阿姨。来，光明，快坐。哎，凤霞阿姨。
香。哎呦，快别忙了，做这么多菜呀。小美，爸爸一群摘了，赶紧吃饭吧。好的，田妈妈。嗯，爸，耗子呢？耗子过一会儿就回来。啊，田大哥，我都饿了，赶紧开饭吧。吃饭，吃饭，吃。来来来来来，坐坐坐。来，为咱们这个大家庭啊，能够又圆满的团聚，干一杯！啊，干杯！田妈妈，您快回去吧啊，我走了。小美啊，你忙了一下午，你吃饱了吗？啊，吃饱了，您放心吧。我呀，再不走就赶不上那车了。您回去吧啊。哦对，看着点我爸跟田爸爸，别让他们喝多了。知道了。妈，哎，您回去吃饭去吧，我送送小美。哎，光明哥，不用了，我一个人能行。走吧。光明，那田妈妈，您就回去吧啊，路上小心啊，走了啊。光明哥，就送到这儿吧，我这走出去打个车就到车站了。小美，嗯，刚才屋里人太多。不好意思说，其实我这次最感谢的还有你。不用说，我都知道。还有石金麦，啊，其实我挺感谢他的，他做了挺多，反正我特别感谢他。小麦，嗯，你下次再回家。把君麦一块儿叫回家里吧，他是你喜欢的人，不会难为他的。谢谢你，光明哥。得，今儿这聚餐呀，看来又是要黄了。嗯，他没说他要来呀。嗯。我让他去图书馆等我一会儿。别别别，我可不干这帮打鸳鸯的事儿。你快跟他走吧，我去找小喵去。拜拜。你怎么又来了？不是说好了明天我去找你？突击检查，看看你有没有背着我跟什么小男生约会啊，打情骂俏什么的。你再这样，我那帮闺蜜都疏远我了。他们现在说我什么？重色轻友，你信不信？就拿他做个比喻啊。他如果找到男朋友，你绝对抓不住他的眼儿。也是。嗯。哎，今天想吃什么呀？麻辣烫吧。瞧你那点出息。吃完了赶紧回去干活。又干活啊？嗯。我跟你说啊，跟我们老师跟我说，我们全校。要组织一个歌唱比赛，获胜的呢，可以得到去美国大学当交换生。所以呀，你一定要给我写一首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曲子，一上来就要让评委惊艳到。你要去美国呀？怎么可能呀？费用那么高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不放心我爸。那我呢？也不放心你。那你也不去美国，你还参加这个比赛有什么意义啊？这是荣誉啊！你想，你得到了不去，和你根本没机会去能一样？你知道你这个叫什么吗？虚荣。走吧。吃吧，可甜了。啊。咱晚上吃什么呀？晚上，晚上我不跟你吃了啊，我爸要过来，
放下阿姨啊，叫我去她那儿吃。不请我吗？你不是要演出吗？哦对。哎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嗯。打算什么时候结婚？我说的是童叔跟凤霞阿姨他们。哦。还没做好思想准备，还是打算拆散的。你知道，如果没有你的话，他们已经在一起很多年了，你不应该表个态吗？我推着他们往前走。把那鸡腿吃了，爸。哎，你爸还有呢，来，这给你。我吃了。这是给你的，吃了。你吃。我有，你吃了。那个，你们先吃，我去那边看。哎，你吃点鸡汤，我减肥。你们先吃。多吃点啊，小美。你吃点儿。喝鸡汤。给，把这吃了。小美，下周末你叫君麦到家来。耗子说，想和他一起玩。爸，您跟凤霞阿姨，你们两个没有的事儿。爸爸和凤霞阿姨就是朋友。爸，我不是那意思，我没有反对你们在一起啊。嗯，我是说。以前我真挺不懂事的，我怕你们在一起是因为我就怕您给我找一个后妈，然后他就把您从我身边夺走了。小美，爸爸不会的，爸爸没打算要结婚。爸，我是希望你们在一起。你想啊，以后我长大了，我要上学，要工作，甚至会结婚，会生子，对吧？那我就没办法一直陪在您身边呀。所以你也需要一个伴儿，没事的时候聊聊天，然后生病的时候互相有个照应，可以互相关心的那种。这凤霞阿姨就是那个人。爸，你不能再耽误了啊！你得赶紧去跟他说，要跟他在一起。爸，我不反对，我长大了。爸，您相信我，只要您开口，凤霞阿姨肯定会答应你的。爸，您要是觉得不好说，那我去跟他讲。我就试探试探，我不直接问，行吗？爸爸跟你说心里话，爸爸配不上凤霞阿姨，爸爸有自知之明。爸爸更不能拖累凤霞阿姨，这件事儿你以后不要再提了，不要再说这件事儿了。
我回家了，你也赶紧回学校吧。不行了，这人老了。刘总，您换个工作吧，这不适合您。看过大门都比这强。我说，你腿刚好啊，你还不适应这活儿。爸，回头为了这几百块钱，再把您累病了，不知道呢。我腿坏的时候，您老一直替我顶着。我也知道咱家欠钱，这个钱我还。您跟我妈呀，要好好保重身体，这比什么都强。你算是帮我最大的忙了。我亲爱的小美同学，好好的一首情歌被你唱的跟哀乐似的，有那么严重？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难事儿啊？我爸不同意跟凤霞阿姨结婚。你说了。嗯。他可坚决了，还让我以后不许再提。意料之中。你意料之中，你还让我去说？我只是让你去说，我没说他一定会答应。那他不同意，我表态干嘛呀？你呢，确实是他们之间的一个重大的障碍，但不是唯一的障碍。还有一个阻碍是什么？男人心里强大的自尊心，所以说我理解叔叔。我觉得还是怪我，要不是我以前那么闹腾啊，他们也不会到那个地步。哎，我怎么那么讨厌呢？别灰心，事情没有你想的那么糟。你有办法？事在人为，他们之间的矛盾，是男人心里的自尊心跟社会地位的差异之间的矛盾，但是，彼此心里面都装着彼此。别拽理论。快说解决方案。